这段 verse 写给我的新娘，感谢所有人来到婚礼殿堂，但这首歌的现场我每次可以套，所以会继续熬，准备写一个通宵。当我打开了手机，经历的美好又成为我草稿。坐上时光机来到这个地方，隔着舞台的光望着美丽的新娘。我的年龄说清不算清，电见到你就目不转睛，心里面想怎么加微信让座位不再成为你我的距离。我把心情写进我的歌词，让我们的故事所有人都听到，有一些紧张又有一些渴望，在这首歌完成后婚礼上给你唱。下午六点我靠春门坐下，生气的铃声又略显得惊讶，车辆到达，两个女生在车旁坐在我后排，这就是我第一次见你的情况。结束谈话，沉默在车流穿梭下，路上震动仿佛身边空荡荡，回忆容让人轻易的红了眼眶，没想到那是我们人生最新的方向。宝贝，每次当我想看到你在台上，黑暗中聚光灯打在婚纱的刹那，希望时间会永远在这一刻停下，我们的幸福现在就扬帆起航。希望前后排的掌声别停下，希望我和你之间的距离没阻挡，你的愿望有没有实现，我所期盼的是否发生在实际上。 Ladies and gentlemen， 新娘有意。爱情终于到达完美归属，四年中时时刻刻等着一天，从现在牵手走向新的人生，一起说你好明天，带着微笑对你爱永不停止，没有尽头，我们承诺彼此今时今日再忘不掉，让你和我成为生活的主角。我觉得此刻的掌声和欢呼声击代表了一切了，但是这一刻